大家好，这里是徐仁梦啊。最近呢，我发现 ZK3 有一个很有趣但容易被忽视的点，那就是死因。我翻了游戏原文件，发现居然有200多种死因，不乏有很多有趣的。所以说有了这一视频，今天先来盘点一下最有意思的黑色幽默篇。第一个，因绊倒而摔死了，无法通过正常途径，比如事件之类的获得。但是游戏中有6个人是这么死的。首先是拉米鲁与奥多尼乌这对小兄弟。中世纪的西班牙有一个盲人不能称王的传统，在他俩父亲死了之后呢，表哥为了夺权，把他俩眼睛刺瞎了，接着他俩就绊倒摔死了。第3位叫内博西亚诺，同样是在西班牙。842年，阿斯图里亚斯特的国王去世了，这位行宫伯爵内博西亚诺作为顶级朝臣加王权代理，在众廷臣的拥护下黄袍加身当上了国王。大半年后被前任国王的堂弟抓起刺瞎了，然后就绊倒摔死了。第4位来自意大利托斯卡纳，名叫兰贝托，930年成为了托斯卡纳公爵。他同父异母的国王哥哥担心他夺权，所以就给他抓起刺瞎了，然后兰贝托就绊倒摔死了。第5位叫西吉普兰德，702年伦巴第爆发了王位争夺战，他们家在逃亡路上被篡位者抓到了，母亲和姐姐被割掉了鼻子和耳朵，他自己呢被刺瞎了双眼，然后就绊倒摔死了。第6位叫安斯弗里德，他和前面这5个被政治迫害的不一样，他这个经历还挺有活的。公元695年，他作为一个伯爵，趁老公爵不在家强占了公国。几年后呢，打算再复刻一下，趁国王不在家强占王国差点国王惹笑了。王室降临，这位被活捉起来刺瞎了，然后就绊倒摔死了。为什么这个死因归为是黑色幽默呢？因为他们都是被刺瞎之后就没消息了，或者过了几年就死了。批设呢可能有点小巧思这样后天形成的瞎子，最合理的死法那就是看不见路摔死了呗。第2个死因是喝酒把自己给喝死了。首先呢，一个角色自然老去的同时拥有酒鬼特质或者饮酒作乐的修正，那么死因就有可能显示喝酒喝死了。如果运气好的话，你还能在聚会的时候触发与皮氏拼酒的事件，1%的概率会当场喝死自己。比武大会上，如果你有酒鬼特质且进了酒馆，那么有可能触发一个喝醉的骑士希望加入你的宫廷，你可以选择和他一起喝他呢会有1%的概率喝死自己。第3个死因是把自己给吃死了，可惜没有饮用无法正常处罚，所以可以通过调试台输入对应的键值以吃死自己。第4个是饮酒过量而死，可以在大群游的时候呢与分成喝酒触发，有概率喝死自己。至于为什么单列出来而不是与第2个喝死自己的死因合并，我觉得可能因为这个死因是应酬原因导致的前者喝死自己那是咎由自取。第5个死因是噎死了自己。如果你的身体不好或者年纪大了，那么在宴会上就有可能触发吃饭窒息的事件，暴食特质会进一步提升事件触发的可能性，死亡概率高达惊人的60%。不过呢，你要是勇武足够高，那就能够猛捶胸口，将死亡概率降低到30%。如果有节制特质，甚至能够幸免于难。除了吃导致噎死之外呢，如果你的健康很糟糕，而且没有点出勤洗手的技能点，那么很有可能触发喉咙感染脓肿的事件。逻辑和吃多了噎死一样，如果学识能力好，那就能去找医生降低死亡概率。如果有身心俱缺特质，那就能幸免于难。除了自己噎死之外呢，还有别人噎死的事件。举办宴会时可能会有宾客噎住，你可以选择去尝试救人，也可以选择呢这不关我的事，这个宾客就有可能会就此噎死了。代码里还有一个小彩蛋，不关我的事儿，这个选项的后面有个注释，写着 not care emoji .jpg， 就是那个涂指甲油的 emoji。 第6个死因是活生生的被吓死。拥有狂战士特质的骑士在战斗中如果杀死对方骑士，如果有勇敢特质，那就绝不会被吓死，而如果有切魔特质，权重直接加到100，几乎不可能是其他死因。第7个死因是死于一场悲惨的摸鱼事故。选择管理生活方式重心时，可能会触发一个修鲤鱼池的事件，这个还是很常见的。如果选择修，在之后每隔5年就会判定一下宫廷里有没有4到12岁的小孩或者是侏儒廷臣，如果有的话，那就可能触发这个事件，随机从中挑一个出来，成为鲤鱼的余粮。第8个死因是辩论失败被活生生气死。在院校访学的活动中，有可能触发一个演讲嘉宾的事件，会有一位异教徒老师来讲课，玩家可以站起来怒斥这是异端思想，如果辩成功了，这个老师就有1%的概率被当场气死。
游戏设定中呢，有2个是辩论后被气死的。第一个是710年出生的阿卜杜勒，不过很可惜啊，这个是乱填的。注释里说了，这个是虚构，填补空白。第二个是彩蛋人物，叫做奥拉布兰特维克，他是 P 社的内容设计师。1027年出生在北欧，天主教徒。1055年28岁的他皈依了大乘佛教，学会了西夏语、汉语和波斯语。1066年来到了西夏王国处，开局前几个月与人辩论失败，活生生被气死了。目所能及的一切都是设定好的，包括变态和野种特质都是自己给自己加的。第9个死因是溺死在粪便中啊，非常的可惜，无法正常获得，也没有任何角色是以这样屈辱的死因离开世界的。第10个死因是尝试骑在野兽上时被撕成的碎片。举办朝会的时候呢，可能会触发廷臣抓了野兽送来给你的事件。一般来说就3个选项：杀了割皮、留着做宠物或者赶走。但如果有宫廷小丑的话，那么会多一个让小丑学着骑野兽的选项。如果勇武太差，就有一定概率被野兽撕碎。第11个是喝了过于强劲的药水后死了。资助灵感后可能会触发一个被资助者寻求灵感的事件。如果你是女巫、草药师、医师或者智者，那么就会出现一个选项：亲自熬一剂补药给他喝，有较低的概率被资助者喝了之后就给自己补死了。第2个事件是可疑的药剂，如果你的宫廷医师有刚才提到的4个特质之一，就极有可能触发这个事件。他手上有一管据说是最强的补药，你可以选择夺过来一口喝干，大概率呢会身体不适。不过你的医师要是学识很高，那就可能获得正面纠正。反之，如果医师学识很糟糕而且恨你，那喝掉之后呢，给自己补死的概率也会很高。第12个死因是踩到了尖锐的微型模型而死啊。换句话来说，就是不小心踩到了地上的乐高零件，然后痛死了。可惜游戏设定中啊，没有人是因为这个死掉的，也没法这么死掉。第13个死因是死于巨尸爆炸。通过剑指可以看出，这个死亡是鲸鱼搁浅之后，内部气体突破临界值爆炸，而有角色呢刚好在旁边被这鲸鱼给炸死了，依然是很可惜啊，没有引用，也没有人因为这个死掉。第14个死因是死于尝试飞翔，这个就有意思了。如果你有古怪特质，而且有个6到13岁的孩子，并且首都在伊比利亚或者文化属于伊比利亚，就有概率触发一个叫做想入非非的事件。有一个发明家说自己呢制作了一对翅膀，希望能从你城堡最高塔楼上跳下去飞起来。你的孩子也会观看，60%的概率真的飞起来了，40%的概率摔死了。而你的孩子看着他摔死呢，会获得虐待狂特质或者抑郁。当然了，如果你足够神，也可以选择自己飞，不过自己飞的话不会摔死，很可惜。另外，事件如果出发于866到890年，这个科学家默认是一个名字没翻译的家伙，他叫做阿巴斯·伊本·费尔纳斯，伊比利亚著名的发明家，人类航空先驱。历史上的他真的用羽毛和木头做成翅膀这么干过。另外，这个有趣的事件，作者就是前文提到去西夏辩论失败，然后气死的那个彩蛋角色设计师设计的。第15个死因是目睹了终极的可爱后去世，这个是能通过事件获得的死法，不过概率非常低。大家在旅行的路上呢，想必一定都见过一个追小鸭子的事件。选择第2个选项跟着鸭子，就会有20%的概率看到一窝可爱的小鸭子。看到这一刻呢，你还得必须是一个60岁以上且健康糟糕老头，才有5%的概率当场被蒙死。第16个死因是被捂死在了一件毛茸茸的礼袍里。897年开局的阿巴斯·哈里发就是这么处死他的哥哥。当时呢处于动荡时期，哈里发夺权之后把哥哥囚禁了起来，为了不背上手足相传的骂名，他下令让人用一件浸了水的厚重袍子死死地捂住哥哥的口鼻，伪造出了没有外伤自然死亡假象。法官们也就这么被迫承认了。至于后人是怎么知道是闷死的呢？因为过段时间这位哈里发就被废黜了，真相自然浮出了水面。第17个死因是摔倒在了一堆装备上后死去，这个还是很有画面感的，就很有艺术一种死法，可惜没有引用。第18个死因是被斧头砍中了面门后死去，也是很有张力的，也是没有引用。第19个死因是被一辆超速行驶的马车压死，中世纪车祸致死说是。这个也很有意思。首先，这个触发事件的地方必须不能在海里，那海底不会有马车，也不能是部落地产，那部落的车没这么快。发展度必须高于20，那太低了没有吃到跑起来。
死亡概率高达 60%。如果勇武够高，可以纵身一跃跳开，死亡概率直降 30%。又或是你有害羞或者怯懦，那就可以幸免于难。第20个死因是救溺水的马，结果被马拉到水里淹死了。如果你有一匹开启了故事线的战马，而且在旅行过程中，那么就有可能触发这个事件，马匹陷入了泥潭或者流沙洪水，你可以亲自救马，也可以让随从去救。随从救的话，就有很高概率会跟着马一起死掉，战马故事线结束。第21个死因是因坠落失去生命，不过这个没有应用啊，我们就说辩题吧。从某人的卧室窗口跌落致死，这个也是随机伤害的事件。首先必须得是领主，那无地者没有钱住不起高楼，当地发展度要高，那低发展度没有高楼，最好还要有勇敢特质，能探出身的多一点啊，那更危险。多疑、瞎子、冷酷、不爱看风景，他们肯定不会这么死。依然 60% 概率死亡。如果勇武够高的话，那就一个鲤鱼打挺离开窗台回屋里了。如果有怯懦特质，则会猛抓窗框幸免于难。第22个死因是最简单粗暴的，死于一场事故。第一个事件是身体不好还硬要跑步猝死了啊，不由得想起了一个人，这有不提了。第二个事件是宴会上喝多了，刚好看到了仇人，一拔剑，这位就刚好撞到我的剑上死掉了啊。那这样死亡的话，死因就是因为一场事故。再有就是大家最喜欢的有雨滴事件包，关于和小伙伴比拼力量3个事件，分别是砍树、沼泽地里救小孩和举王座。每个事件都有小概率会给自己玩死，自然老如果没玩死，就会获得强壮特质。杀不死你的，只会让你变得更强大。还有宴会的谋杀事件，一盏灯砸死了某人，不小心跌落水里淹死，遮掩成功，那就是死于事故。军事生活方式可能触发的火药研究，如果发生意外，发明家被炸死，也会显示死于事故。还有勾引仇敌做爱，等仇敌睡着之后，可以用枕头蒙死对方，也会显示死于事故。还有你的孩子是虐待狂特质，那么他可能把庭臣或者纷争的孩子活生生打死，被打死的小孩呢，也会显示死于事故啊，太讽刺了。还有就是你拜托教育自己孩子的监护人是一个虐待狂或者冷酷者，而且讨厌你或者你的孩子，那么就会有 25% 的概率在教育结束时宣布你孩子死亡。他要是间谍总管的话，概率会更高。游戏设定中呢，有5个人死于意外事故。第一个是867年开局伊比利亚半岛的图德拉伯爵，历史上呢他被野猪撞死了。第二个叫做大和美子，日本天皇家族的一个小女孩，据说她母亲生了她没多久难产死了。7岁的时候呢，有一只鸟飞进了屋里吓到了她，遂突发恶疾死了。第三个叫藤原资隆，因为政治斗争被敌对派系乱刀砍死了。第4个叫纪文干，944年在现今日本熊本县带着百姓抗洪救灾被山洪冲走了。最后一个是伦巴第国王阿里佩特2世，722年他的王位被篡夺，他带着巨量金币跑路，渡河的时候呢，因为这个黄金太重了，船沉了，他被淹死了。以上这22个死因就是总结出的黑色幽默死法了。大家喜欢的话，请务必3连关注。如果数据还行的话，我会继续盘点其他各种各样的死因，敬请期待。